欢迎来到安徽卫视加油好 baby， 有请节目主持人王小川。观众朋友晚上好，这里是安徽卫视大型亲子益智公益节目加油好 baby， 我是王小川。想让孩子体会到学习的重要性吗？不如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用你的实际行动为宝贝赢得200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告诉他们知识勇气是多么的重要。接下来让我们有请今天晚上的8位挑战者。8位挑战者各就各位，欢迎你们。好，欢迎我们8位挑战者来到节目当中。这会儿你们的小宝贝儿都在第二现场看着你们的表现啊，所以希望8位爸爸妈妈拿出百倍的力量来，因为你们今天要面对的这个王者擂主实力非凡。来吧，让我们请出今天的王者擂主王焕。王焕，今天8个人都是来者不善。今天我将化身为一个左轮枪神，整装待发。厉害了啊，在面对他们之前你自己先要接受考验，30秒的天翻地覆之内你必须至少答对3道判断题，否则的话你会被即刻淘汰出局。王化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来，30秒天翻地覆开始。平安夜吃苹果的习俗来源于中国。 Yes， 正确。正确。比博士更高一级的学位叫博士后。错误。正确。当前俄罗斯总统大选是每6年一次。正确。正确。恭喜王化通过了30秒天翻地覆的考验，接下来你将正式面对8位挑战者了。来吧，让我们有请8位挑战者椅子去往指定位置。来吧，王化，你准备先打几号啊？我的选择是2号。打2号吴晓峰是吗？他戴着眼镜，一副学者风范，那么一开始就想给我自己一个厉害的角色来跟我来 PK， 我可不想捏软柿子。哦，来吧，2号出列。大家好，我是来自江苏常州的吴晓峰，今年30岁，是一名从澳大利亚毕业回来的机械工程硕士。哇哦！现在我成立了一个项目工程的公司，我兼任公司的销售主管。正是因为我这个工作性质，陪伴孩子的时间很少，所以我想借这次参加加油好 baby 的机会，我也会像在我工作上一样所向披靡。好，小峰，接下来啊，跟我们的王者擂主来番较量了啊！来，虽然你的用的是左轮手枪，虽说也是弹无虚发，但你只有6发子弹，相信我是那剩余的2颗。哦，我祝你好运。来，2位倒计时90秒，想从谁先开始？挑战者开始。好，王化、萧峰，做好准备。吴萧峰，90秒倒计时，开始。在饭店吃饭不给钱这种行为我们称作吃什么餐？霸王餐。正确。王化，凤凰传奇组合主唱林花是哪个民族的？蒙古族。正确。萧峰，清朝中枢权力机关军机处是哪个皇帝设立的？雍正。正确。王化，因为日出出光先照而得名的日照是我国哪个省？山东省。正确。萧峰，在台湾捷运指的是什么公共交通工具？地铁。正确。王化，中国邮政特快专递英文缩写3个字母 EMS。 正确。萧峰，获得2015年台湾金马奖最佳男主角的知名导演是冯小刚。正确。王化，我们常用哪个历史人物的典故来形容年轻女子的细腰？过。下一题，
单于是哪个古代少数民族对自己首领的称呼？正确，萧峰。《甄嬛传》当中，钮祜禄氏是哪个少数民族特有的姓氏？错。下一题，有经济学学位的英超主教练被称为教授的是？温格。正确，王化。京剧脸谱当中，通常用什么颜色来表示人物耿直刚烈？黑色。正确，萧峰。自古华山一条路，华山在我国哪个省？陕西。正确，王化。德州扒鸡属于传统八大菜系当中哪个菜？鲁菜。正确，萧峰。被称为国际会议之都的瑞士的一座城市是？日内瓦。正确，王化。代表作有《亲爱的小孩》《酒干倘卖无》，这个音乐人是？苏芮。正确，吴萧峰。一个国家在建交国的首都派驻的常设外交代表机关叫？大使馆。正确，王化。我们经常喝的红酒一般是用什么水果酿成的？葡萄。正确，萧峰。乔峰、虚竹、段誉，这是金庸哪个小说当中的人物？天龙八部。正确，王化。电视剧《亮剑》当中演独立团团长李云龙的演员他是？李幼斌。正确，吴萧峰。我国古代一个时辰代表现在几个小时？两个小时。正确，王化。卢冠廷演唱的电影《大话西游》的片尾曲叫一生所爱。正确，萧峰。常用精神胜利法来自我安慰，这是鲁迅笔下的人物叫？过。下一题，《一千零一夜》当中阿里巴巴打开财富之门的谜语叫芝麻开门。正确，王化。香港影视剧当中法庭上法官宣判之前会征求什么团体的意见？陪审团。正确，萧峰。拉齐奥队属于欧洲五大足球联赛当中哪一个？利物浦。过。下一题，创办精武门。很遗憾，萧峰，你的九十秒率先用完，会被淘汰出局。在告别我们这舞台之前，有没有想送给宝贝儿子的话？小布，爸爸平时虽然对你很严格，但是爸爸也是希望你能够作为一个坚毅勇敢能够面对一切的男孩。爸爸爱你。好了，小峰，再一次感谢你带着宝贝来到我们的加油好 baby。 接下来擂主王化，由你来跟我们的小峰说再见吧。今天你虽然败在我的手下，但是我希望你能在你的事业上取得更大的成功，同时在你的家庭生活中间也能做一个更好的爸爸。再见。今天我虽然败在你的手里，但是我相信通过我今天的努力也给我孩子一定的影响。祝你好运，再见。好，谢谢二号挑战者吴萧峰，再见。哎呀，我还会再来的。我们的王者擂主王化，你觉得萧峰手上有多少亲子成长基金？我认为应该有3000。来，大屏幕揭晓一下。好，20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下一个，你想叫谁出列呀？我的选择是4号。为什么选择4号陈家？这个辣妈今天穿的一件露肩的晚礼服啊，啊，正好在我的正对面，所有的我的目光啊，你知道吧，都有一些迷离了。这个隐患要越早排除掉越好，不然到了后面的关键时候会严重影响我的发挥。来吧，陈家出列。Hello， 大家好，我叫陈家。我是非常典型的重庆女生，直爽热情，所以江湖人称佳姐。我毕业于重庆大学会计专业，做了近10年的财务工作。自从有了宝宝以后，我觉得这种朝九晚五的生活不再适合我，所以离职以后我创办了玛卡俱乐部。为了梦想义无反顾，为了家庭赴汤蹈火，还要美丽进行到底。我们就是这样一群风一样的女子，自信、阳光、正能量。谢谢大家。好，来吧，我们到第二现场认识一下我们陈佳佳可爱的宝贝。我的可爱的。你几岁了呀？2岁。哦，2岁了哦。接下来跟擂主王化之间的较量就马上开始了。想对擂主说点什么吗？
我是带着1000位重庆辣妈的智慧和勇气来到这里的，向你宣战。好，我想说的是，女神对我来说不是用来被膜拜的，而是用来被打败的。哎呦，好，王化，两位90秒倒计时，从谁先开始？从陈家开始。好，陈家、王化，各自做好准备。陈家，90秒倒计时开始。通常衣服上会用哪个字母来表示小号的衣服？ S、正确。王化，淘宝用户通常用来称呼对方的一个字的昵称？亲。正确。陈家，骑马用的那马嚼子是套在马的什么部位？正确。王化，我国三国时期的名医华佗是被谁所杀？曹操。正确。陈家，我国古代36计当中第一计是？鲁豫上计。错误。下一题，关键词希腊智慧女神指的是哪个神话人物？正确。王化，传说牛郎织女每年只能在农历的哪一天才能相会？7月初7。正确。陈家，成语逼上梁山最早是说哪个好汉上梁山的故事？正确。王化，我国义务教育法规定义务教育的年限是多少年？9年。正确。陈家，阅微草堂笔记是清代文学家谁的代表作？过。下一题，与父亲王羲之并称为二王的书法家是？正确。王化，温莎古堡是哪个欧洲国家君主的主要官邸之一？英国。正确。陈家，位卑未敢忘忧国，这是宋代词人谁的诗句？杜甫。正确。王化，跆拳道当中席位最高的腰带颜色是？黑。正确。陈家，唐太宗李世民为了夺取皇位发动的政变叫做？过。下一题，我们经常说人在江湖，下一句身不由己。正确。王化，比喻时机正合适我们经常说天时地利人和。正确。陈家，美声唱法是产生于欧洲哪个国家的演唱风格？意大利。正确。王化，宰相刘罗锅当中刘罗锅指的是清朝的著名官员？刘墉。正确。陈家，百万字长篇巨作《平凡的世界》是著名作家谁的？过。下一题，被誉为茶叶百科全书是陆羽所写的著作叫？茶经。正确。王化，制成白砂糖的主要原料除了甜菜还有哪种植物？过。下一题，五湖四海当中哪个湖泊位于江西省境内？鄱阳湖。正确。陈家，位于盲肠和回肠之间被认为没什么实际功能的人体器官是？过。下一题，以面包干发酵酿制而成颜色近似啤酒的是一种俄罗斯？格瓦斯。陈家，你的90秒率先用完，虚败犹荣。哎，陈家，这会儿有没有想对宝贝儿说的？宝宝，妈妈不会望子成龙望女成凤，我和你爸爸给你取的小名叫高乐高，就是希望你开开心心健健康康的成长，这是我们对你最大的期望。妈妈也会带你到处旅游，世界那么大，一定带你到处看看世界的美好，让你做一个精神上富裕的孩子。我爱你。爱你。我也爱你。接下来擂主王化，由你来说再见咯。祝你的小女儿小萝莉健康成长，天天开心，同时也祝你的俱乐部里面的娜妈越来越多，再见。谢谢。我只想给我的宝贝儿说我爱你，老公我爱你。兄弟姐妹们加油啊。来，王化，你觉得陈家的手上有多少亲子成长基金？我觉得应该有4000元。好，我们来通过大屏幕揭晓一下。3000。王化，现在你已经总共拥有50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了。下一个目标，哎，你不会是2468这么来的吧？不会。啊？哦，这样的。首当其冲，1号。
好，来，我们的一号挑战者张真出列。嗨，大家好，我是来自宁波的张真，我有一个3岁调皮帅气的儿子，小名叫小王子。我目前在一家律师事务所工作，节假日喜欢带娃参加各种活动。今天带他来现场是想告诉他，不管成功还是失败，我们都要淡定地去面对，重要的是享受过程，展示自己。我的宗旨是专注的工作，精致的生活，努力给娃营造一个丰富多彩的童年。来吧，我们到第二现场看看小王子，是吧？对。大家好，我叫白兰迪，我有一个胖妞的爸爸，我来自宁波，我也还有一个帅气的爸爸。妈妈加油！哎呀，跟擂主王化之间的较量马上就要开始了，有什么话想送给擂主王化的吗？为了给宝贝一个好的榜样，为了不落水，我会加油的。哦，来，擂主王化，有想对张真说的吗？我觉得你的心态非常好，你过来是享受这个过程，坦然地面对失败。那今天你会很享受这25度的水温，失败不要紧，因为如果人人都成功了，成功的道路上就已经是人满为患了。希望你好运。两位的90秒钟倒计时，你想从谁先开始？不要说我不怜香惜玉啊，今天是我开始。好，来，王化、张真两位做好准备。擂主王化，90秒倒计时开始。武侠小说当中经常说天下武功都出自哪个门派？少林。正确。张真，007系列电影当中男主角007，他的名字叫邦德。正确。王化，我们通常所说的不惑之年是多少岁？40岁。正确。张真，鸭绿江是我国和哪个国家的分界线所在？不。下一题，天然的海水浴场避暑胜地北戴河在我国哪个省？河北。正确。王化，奥运会4×100混合泳比赛第一棒是采用什么泳姿？蛙泳。错误。下一题，出自《论语》的名句“三人行”，下一句必有我师焉。正确。张真，关汉卿根据民间传说《东海孝父》创作了著名的元曲。过。下一题，关键词古月、梅长苏、六月的雨指的是哪个演员？胡歌。正确。王化，警察在审讯犯罪嫌疑人时通常会说坦白从宽，下一句抗拒从严。正确。张真，被誉为三国四大名马指的是绝影、狄卢、爪黄飞电和赤兔。正确。王化，著名的旅游城市洛桑是欧洲国家瑞士。正确。张真，梁山好汉当中鲁提辖、鲁智深他的原名叫做鲁达。正确。王化，扮演和自己性别不一样的角色被称为过。下一题，拿破仑兵败滑铁卢，滑铁卢在欧洲哪个国家？比利时。正确。张真，著名的墨西干发型源自于哪个美洲民族？过。下一题，三国演义当中龙胆亮银枪这是谁的兵器？赵云。正确。王化，大理四绝风花雪月这月指的是洱海月。正确。张真，名著西游记当中孙悟空被佛祖压在哪座山底下？五指山。错误。下一题，我们常用摸着什么过河来形容边做事？正确。王化，以闻起来臭吃起来香为特色的小吃是臭豆腐。正确。张真，电视剧西游记当中沙僧在天庭时他原本的职位是卷帘大将。正确。王化，我国著名的京九铁路九指的是哪一站？九龙。正确。张真，曾经担任中国男足的队长绰号是大头的足球运动员叫个。下一题，指导电影泰坦尼克号。张真，您的90秒率先用完，会被淘汰出局。来，我们再到第二现场看看我们张真家可爱的宝贝吧。小王子啊，觉得妈妈今天表现怎么样啊？不错。哦，不错啊。是零食不错还是妈妈不错嘞？
吃零食不错，还有的妈妈不错。哎呀，来，张真，这会儿有没有想对宝贝说的？宝贝，妈妈平时虽然对你约束很多，但是那也是为你好。妈妈还是很爱你的。我爱你。哦。妈妈加油。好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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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张真，感谢你来到我们的加油好 baby。 谢谢。接下来王者擂主王化有请咯。张真，失败不要紧，但是你的良好的心态让我觉得十分的佩服。再见，祝你好运。谢谢。小伙伴们加油，哇，下次还会再来的哦，拜拜。来吧，我们的擂主王化，你觉得一号张真手上的亲子成长基金是1000元？好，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1500，加上刚才的5000，现在王化手上是6500元亲子成长基金。下一个，你的选择是？我的选择是5号。为什么选择五号？他的打扮。我一看就知道他是模仿 Michael Jackson 的舞者 King of the Dance。 但是今天我选5号的原因是让他知道今天在这里 I'm the King。 哦，好，5号郑金河出列。大家好，我叫郑金河，今年30岁，我来自厦门。我有一个6岁的儿子叫郑玉林，我目前的工作是表演猫王和结构性的舞蹈，并且有专门教一些舞蹈老师跳舞。我在这个圈子里面被他们称为是中国的猫王模仿第一人，后来大家都叫我猫王结构性了。哇哦，那既然说到这儿，咱们就闲话少叙，先来一段再说。来，掌声有请我们的郑金河。王者擂主王化，你觉得看完刚才金河这个表演觉得怎么样？我觉得叹为观止，真是太厉害了。谢谢。好，来，我们到第二现场看看他们家可爱的宝贝。大家好，我叫郑一林，我今年6岁。儿子会受你的影响也喜欢从小就唱歌跳舞吗？他2岁到3岁的时候最喜欢跳的，而且跳得最好的。他今年6岁的啊，懂事的都不跳了，不敢跳了。哦，会有一些害羞了，对不对？对对对。接下来我们来看看郑金河和擂主之间的较量了啊。好，金河，想跟擂主说点什么吗？看过擂主前面那些表演，觉得发挥的还是挺不错的。不过是因为没有遇到我，今天我猫王杰克逊来了，擂主也就没有任何悬念了，我势在必得。来吧。王化，你觉得呢？放马过来吧，向我开炮。好，王者擂主王化，你和郑金河之间两位90秒的倒计时，想从谁先开始？郑金河开始。好，郑金河、王化两位做好准备。郑金河，90秒倒计时开始。古装电视剧总说盘缠，这指的是什么意思？路费。正确。王化，我们通常把第四代移动通信技术简称为4G。正确。金河，被歌迷称为比比的是著名歌手周笔畅。
正确。王化，现行的高清晰度电视宽高比规格是16:9。正确。金河，京剧名段《四郎探母》当中四郎指的是杨家将当中的李延辉。错误。下一题，比喻人的胆子特别大，我们经常会说吃了什么动物的胆。正确。王化，哪吒的兵器之一可以踩在脚底下做交通工具的是风火轮。正确。金河，典故万事俱备只欠东风出自哪场著名战役？赤壁之战。正确。王化，竞技游泳姿势当中被称为海豚泳的是什么泳姿？蝶泳。正确。金河，美国国会实行的是两院制，一个是参议院，一个是不代理。封神榜当中商朝的国都朝歌是现在哪个省？荷兰。正确。王化，古诗文当中经常用什么坛来指代孔子讲学的地方？不。下一题，俗话说一朝被蛇咬，下一句十年怕井深。正确。金河，散文集《日子》是我国著名女主持人谁写的？不。下一题，古人所谓的黄道是指哪个天体运行周年的轨道？正确。王化，《西游记》当中派遣唐僧去西天求取真经的皇帝是唐太宗。正确。金河，歌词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这是哪位歌手的？不。下一题，老抽生抽这指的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什么烹调酱油调？正确。王化，冯小刚的电影《天下无贼》当中演黎叔的演员是葛优。正确。金河，扑克牌四种花色包括了黑桃、梅花、方块和不。下一题，比喻对一件事情非常有把握，我们经常说吃了什么丸？定心丸。正确。王化，过年的时候全家老小一起拍的那个照片被称为全家福。正确。金河，郑和首次下西洋是发生在明朝哪个皇帝执政期间？郑金河，您的90秒率先用完，会被淘汰出局。这会儿想跟儿子说点什么吗？啊，我要落水了，怎么办呢？爸爸，洗个澡。就是嘛。我今天挑战没有成功，失败了。但是失败对于我来说是一种幸福，因为爸爸也是工作的原因，没能经常陪你。也感谢这个加油好 baby 这个栏目，让我们共同的经历了这些点点滴滴。今天爸爸主要跟你说的一句话你要记住，经得起失败的就是最勇敢的男人。好，郑金河，那今天就是这样咯，接下来王化有请。郑金河，你的舞跳得很棒，你的答题也非常棒，我希望你们父子俩将来有朝一日成为中国最厉害的猫王觉醒父子俩。再见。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儿子你要记住，经得起失败才是最勇敢的男人，书到用时方恨少，记住咯。再见，我还会再回来的。我们的王者擂主王化，觉得金河手上大概是多少亲子成长基金？我觉得应该有4000元。来，大屏幕揭晓一下。哇哦，果然4000元，加上先前的6500元，现在我们的擂主王化已经手握10500元。王化，你已经战胜了4位挑战者了，所以现在你有2个选择：第一，继续挑战；第二，带着10500元的一半离开我们这个舞台。我的选择是继续。接下来告诉我你要挑战哪一个？我下一个要选择的是8号。为什么选择8号？看到他的那个表情，一副那种渴望我来选他，早一点解脱，不想等待，心慌慌的那种表情，我看出来了。真的假的？不是的。你看，人家没想你选他做对手嘛，对不对？不一定。好，8号挑战者冯燕，出列。
我的宝贝叫夏赫然，我们都习惯叫赫然的小名好运。好运就像是我的一个小天使，他非常的可爱，非常的活泼。他不仅带给我这个妈妈有很多的好运气，也带给周围的朋友很多的开心。哎呀，真的是孩子是自己心头肉啊，这一上来就先说自己的孩子。来，我们先到第二现场看看冯燕家那可爱的小宝贝儿。大家好。哎，你好你好，宝贝你叫什么名字呀？好运。啊，你叫好运是吧？好运你几岁了呀？一岁半。啊，一岁半了。这会儿想不想借我们这个宝贵的机会也跟先生说点什么？老公我爱你。哎呦呦哎呦呦，不得了不得了不得了啊。老婆谢谢你陪我们一路走过来，我爱你，谢谢你。哇哦，好了，谢谢你。哎呦，宝贝儿也说谢谢你。哎呀，妈妈妈妈爱你。哎呀，接下来跟擂主之间的较量马上就开始喽。王化想对冯燕说点什么吗？我刚才看了你和你爱人以及和你孩子沟通的这个亲子时光，更坚定了我要早点把你送下去和他们团聚这样一个事实，所以你放心吧，我会达成你的目的的。擂主你不要太轻敌，我有好运伴随。哎呦不错啊，我们冯燕家宝贝儿子小名叫好运。来，王化两位90秒倒计时，从谁先开始？从他先开始。好，来，冯燕王化两位做好准备。冯燕，90秒倒计时，开始。知名演员 Angelababy， 她的中文名叫杨颖。正确。王化，京剧当中饰演性格活泼的青年女性的角色叫花旦。正确。冯燕，我国著名的五岳当中位于南方地区的是。正确。王化，文艺创作人员第一部发表的作品被称为处女作。正确。冯燕，被誉为中国好莱坞的亚洲最大的影视基地在哪里？横店。正确。王化，历史上越王勾践用美人计把西施送给了谁？吴王。正确。冯燕，常言道十年修得同船渡，下一句百年修得共枕眠。正确。王化，电视剧《还珠格格》当中紫薇格格的亲生母亲叫过。下一题，被藏族百姓视为象征爱与吉祥的圣洁之花的是格桑花。正确。冯燕，著名的黄山四绝指的是奇松、怪石、云海和过。下一题，古时人们一般在府邸门口放置什么动物？狮子。正确。王化，洋务运动时期江南制造局是由哪个大臣创办的？李鸿章。正确。冯燕，钻木取火运用的是哪种物理学的原理？摩擦生热。正确。王化，通常情况下我国警车的车牌底色是什么色？白色。正确。冯燕，以水色佳美著称的新安江发源于安徽哪个市？黄山。正确。王化，著名的迪士尼动画人物米奇他的原型是什么？老鼠。正确。冯燕，神话小说当中通常用什么宝物能够照出妖魔鬼怪原型？正确。王化，影视剧当中经常出现女子喜脉指的是什么生理现象？过。下一题，封建社会皇帝下的命令或者发表的言论的文书叫做圣旨。正确。冯燕，被俄罗斯人民称为母亲河的河流是伏加尔河、伏尔加河。正确。王化，著名的油画《最后的晚餐》是意大利画家谁的代表作？达芬奇。正确。冯燕，我国一级保护动物和一款奶糖同名的是金丝猴。正确。王化，因为爱所以爱黄种人是哪位艺人的歌曲？刘德华。错误。下一题，成语脱颖而出出自战国时期哪位人物自荐的典故？毛遂。正确。冯燕，古典名著《三国演义》当中诸葛亮最终病死在什么地方？五丈原。正确。王化，戴望舒的《雨巷》当中用什么花来比喻那个他想遇到的姑娘？过。下一题，由张骞引入我国相传能够日行千里的宝马俗称汗水宝马。正确。冯燕，天下英雄唯使君与操耳，其中使君指的是谁？刘备。正确。王化，因为力量过人被网友称为大黑牛的耶、很遗憾，王者擂主王化，你的90秒率先用完，这意味着你被挑战者打败了。
来吧，30秒，天翻地覆。我虽败犹荣，没有关系的，下次再来过。暴风雨来得再猛烈些吧。来吧，请王化来到我们的主舞台上吧。王化特别怕晕是吗？是的。这会儿还好吗？要不要我扶着你点儿？这会儿好多了。好多了，好多了啊！好多了。好，在告别这个舞台之前，想不想对宝贝儿说点什么？亚伦，爸爸输了，你难过吗？你还笑啊？啊，虽然输了，但是爸爸觉得今天自己发挥的很好，很不错。嗯，我们以后还会继续努力的，是吗，儿子？爸爸加油！你已经表现得很好了，王化。好，谢谢川哥。那今天就到这里。你走了，王化，我们的王座不能空着，他迎来了新的主人，那就是我们的8号挑战者冯燕。坐上王者宝座，时机恰到好处啊。王化手上的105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自然就落到了8号冯燕的手中。不过冯燕，你自己手中还有一份亲子成长基金，我们通过大屏幕一起来看一下。1000元。那么冯燕现在已经拥有了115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了。三个队友现在已经变成对手了，冯燕告诉我，你要选择哪一位？男士，选择7号张晓峰是吗？对，他是场上的唯一一位男士，一个掉他之后就只有两侧的美女了。你的意思是把张晓峰推到水里之后，我们的舞台显得对称一点，对不对？对。好，来吧，7号挑战者张晓峰出列。嗨，大家好，我叫张晓峰，来自大连，今年38岁，从事的是航运相方面的工作。然后呢，说说家里的大宝贝吧，他今年6岁，小名叫月月，明年就上学了。然后呢，他精力非常非常的旺盛，然后也非常非常的调皮，基本上占用了我工作之余所有的精力和时间。哇哦！然后呢，我们家的育儿理念就是行万里路，读万卷书。所以我课余时间会带他们出去玩呢，读读书啊。我今天来到这儿呢，我也是想告诉大宝贝一个道理，就是战胜困难不光要有勇气去面对，更要有能力哦。好 ，OK， 来吧，我们看看他们家可爱的张天月小朋友，对不对？大家好。哎，给我们做个自我介绍吧。张天月啊，我今天5岁半。好，接下来我们的张天月小朋友。想不想给爸爸加加油，好不好？爸爸加油！哎，张天月啊，你是开始换牙了吗？我看门牙好像不见了吗？门牙是啥时候不见的呀？不是昨天。不是昨天。好多天了。好多天了已经啊！给老爸加油啊！你觉得老爸能赢吗？能赢。老爸平时喜不喜欢读书？完了，露馅儿了！完了，露馅儿了！老爸平时喜不喜欢打游戏？喜欢。你看看，小峰，想对冯燕说点什么吗？借刚才月宝贝说的一样，这就跟斗地主打游戏一样啊！刚才还那什么呢？现在王炸了！哎，没错了，转身一变了。是。不要太轻佻，冯燕。接下来作为王者擂主，你有这个权利了，双方90秒的倒计时，你想从谁开始？从对手小峰先开始是吗？对。好，冯燕、小峰两位做好准备。张小峰准备好，90秒倒计时开始。
一场 NBA 比赛分为四节，每节是多少分钟？12分钟。正确，冯燕。我国交规当中规定，故意遮挡车辆号牌扣多少分？正确，小峰。人们常用什么树开花来形容这个事儿太罕见了或者难以实现？铁树开花。正确，冯燕。意大利球员巴神巴洛特利现在效力于意甲哪个球队？过。代替。传统名菜蚂蚁上树，用肉末作为蚂蚁，用什么作为树枝？粉丝。正确，小峰。电视剧《还珠格格》当中，演员周杰演的角色叫尔康。正确，冯燕。英国的地标建筑大本钟位于伦敦哪条河河畔？梅因河。错误，下一题。诗句“命里有时终须有”，下一句。命里无时莫强求。正确，小峰。我国古代六部当中，主管官员任命考核的是哪个部？吏部。正确，冯燕。周星驰的电影《大话西游》当中，能够穿越时空的宝物叫做？光宝盒。错误，下一题。明察大红袍出产自我国哪座历史文化名山？武夷山。正确，小峰。云南著名的西双版纳是哪个少数民族的聚居区？彝族、白族。错误，下一题。聊天用语当中，女朋友通常用哪两个字母来表示 ？GF。正确，冯燕。劳动法当中有规定，劳动者试用期不能超过几个月？3个月。错误，下一题。历史故事《将相和》当中，相指的是蔺相如，将指的是谁？廉颇。正确，小峰。公共场所贴有安全出口字样的提示牌，一般是用什么颜色来提示？红色。错误，下一题。登雪山时不能够大声说话，是因为声音的震动可能引发什么？雪崩。正确，冯燕。古代政权机构的办事场所，也是县官升堂办案的场所，叫做？过。下一题。我国哪一所百年高校，它的樱花景点最为著名？武汉大学。正确，小峰。现在大学课程通常分为必修课和选修课。正确，冯燕。我国佛教四大名山当中，在四川省的是哪座山？峨眉山。正确，小峰。城市里的温度比郊区的温度要高一点，这种情况被称为什么效应？热岛效应。正确，冯燕。卡布奇诺、拿铁都是什么饮品的知名种类？过。下一题。 NBA 当中被称为绿衫军的是哪支球队？冯燕，您的90秒率先用完，接受惩罚，天翻地覆。来吧，冯燕，来到我们的主舞台吧，有请。好，冯燕，今天很开心啊，老公也来了，儿子也来了。妈妈，哎，想跟宝贝儿说点什么？我想跟我家宝贝说一下对不起，因为前几天嘛，就是前两天，然后我跟他闹着玩，然后呢他就把我嘴巴给磕破了，然后我就骂了他，然后他就可能吓着了，觉得挺对不住他的。后来他在睡午觉的时候就说：“妈妈别打我。”哎呦呦呦，看来还真凶他了是吗？来，这是跟小宝宝说，想不想跟大宝宝说点什么？老公，谢谢你。老婆，你已经很棒了，我和儿子下次再陪你一起过来。好，哎，你看啊，好了，冯燕，那今天就是这样喽。好，我们的王者宝座又将迎来新的主人了，七号挑战者张晓峰，有请登上王者宝座。恭喜张晓峰坐到了王者宝座。先前冯燕手上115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落入您的口袋了，当然您自己还有一份，我们通过大屏幕一起来看一下。晓峰一个人有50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那这样加起来，张晓峰你已经拥有了16500元亲子成长基金，剩下的就在这两位的手中了。
小峰，你准备从哪边先打破平衡啊？选三号吧。三号挑战者孟欣出列。大家好，我是孟欣，出生于88年的舞蹈辣妈。我酷爱舞蹈，会到一种痴迷的境界。曾经在月子里面，我会躺在床上回忆那些美好的舞蹈动作。结婚以后，我选择了自己创业，现在有一所属于我自己的孟欣舞蹈工作室。我会把我的工作和家庭安排得井然有序。为了保持良好的身材，我会选择到健身房里面应聘，因为这样我可以把我所需求和我的工作连接在一起，快乐并工作着。我也可以把我的那份爱传递为每一个人。我今天之所以来到这里，首先我比较兴奋，因为我觉得作为妈妈，我不能只限于舞蹈，我还可以用事实说话，所以我带着轩宝来了。那既然说到这份上，今天来到我们的舞台给我们秀一段好不好？没问题。来，让我们有请孟欣。孟欣啊，好，接下来我们到第二现场看看孟欣家可爱的小宝贝儿。妈妈加油！哎呦，谢谢。轩宝好可爱呀、啊！轩宝，你几岁了呀？2岁半。对，2岁半。轩宝，我们给妈妈加油好不好？给妈妈加油，儿子。妈妈加油！谢谢，妈妈爱你。好嘞，接下来三号挑战者孟欣和擂主张晓峰之间的较量马上就要开始了。有什么话想送给张晓峰的吗？在平日里大家都喊我舞娘，哎呦，今天呀，舞娘就用舞娘的能耐杀死你。上来的每一个人都非常有杀气哈、啊、我心态是很平和的，没关系，不怕舞娘，切磋切磋。好好的，来，我们的王者擂主张晓峰，两位90秒钟的倒计时，想从谁先开始？舞娘开始吧。好，孟欣、晓峰，两位做好准备。孟欣，准备好，您的90秒倒计时开始。令爱是我国古代对对方什么亲属的尊称？女儿。正确。小峰，打糕、冷面，这是哪个少数民族的特色美食？朝鲜族。正确。孟欣，电视剧《甄嬛传》当中华妃的扮演者是？蒋欣。正确。小峰，汉代的丝绸之路，它的起点是现在哪座城市？西安。正确。孟欣，成语指鹿为马出自秦朝哪个宦官的故事？过。下一题，我国古代用龙来代表皇帝，用什么代表皇后？凤。正确。小峰，氯化钠是我们常用的哪种调味品的主要成分？食盐。正确。孟欣，银行的自动提款机英文简称三个字母？ ATM。 正确。小峰，被网友称为明教教主的知名演员他是？黄晓明。正确。孟欣，赔了夫人又折兵，这夫人指的是三国当中的哪一位？过。下一题，汽车双闪灯按钮上显示的是什么形状的？三角形。正确。小峰，贝多芬的英雄交响曲是为哪位法国军事家创作的？拿破仑。正确。孟欣，孙悟空的金箍棒又被称为定海神针，它定的是哪个海？过。下一题，钢笔字经常被称为硬笔书法，那么软笔书法指的是什么字？毛笔字。正确。小峰，陆游的名句书到用时方恨少，下一句？过。下一题，形容人要懂得变通的俗语树挪死，下一句是？人挪活。正确。孟欣，因为歌曲江南 style 而红遍全球的舞蹈被称为什么舞？正确。小峰，湘鄂赣革命根据地当中赣指的是现在哪个省？江西。正确。孟欣，少林武术的发祥地少林寺位于我国河南哪座山？昆仑山。错误。下一题，公元220年曹丕建立了魏国，定都当时的哪个城市？洛阳。正确。小峰，京剧选段霸王别姬那姬指的是谁？过。下一题，奥运会传统比赛项目赛艇起源于欧洲哪个国家？英国。正确。孟欣，源于周星驰的电影我们经常说小强指的是什么动物？蟑螂。正确。小峰，电视剧虎妈猫爸当中演猫爸罗素的是哪个演员？正确。孟欣，
著名食品制造商雀巢公司总部在哪个欧洲国家？很遗憾，孟欣，您的90秒率先用完，会被淘汰出局。接下来我们再到第二现场，看看他们家帅气的老公和帅气的儿子啊。帅气的儿子已经睡着了，太亢奋了今天。宝贝儿都睡着了，那就跟老公说点什么吧。谢谢你和儿子陪我来到家有好 baby。 这种成长是一种历练。以后我会更加努力去学习，做一位好妈妈，一位好老师，一个好太太。我爱你们。 OK， 哎，先生有没有话想送给媳妇儿的？我们家有一个好 baby， 那么你永远是我的好 baby， 加油老婆。谢谢。好甜蜜的一家三口啊，也祝福你们一家三口永远幸福快乐。谢谢谢谢。那今天就这样咯。好的，接下来擂主小峰，由你来跟我们的孟欣说再见咯。非常棒，好悬。谢谢。好悬。失败是成功之母，我不害怕失败，因为人最害怕的是失败站不起来，而我还会再回来，等我哦。我们先来看看在孟欣的手上有多少亲子成长基金吧。2000元，这样加上先前的16500元，现在张晓峰已经手握18500元的亲子成长基金，只剩下最后1500，就在我们的莎莎的手中。来吧，我们的6号挑战者莎莎出列。大家好，我叫彭莎莉，大家可以叫我莎莎，我来自美丽的山城重庆，现在是辣妈俱乐部的一员，自己在重庆经营一家小面馆，我有2个可爱的女儿，虽然我是最后一个，但是并不代表我是最后一个落水的。哦，赐教。来，小峰，我觉得当了2个孩子妈妈非常辛苦。非常的不容易，等到这个时候了，早点吓死了。好，2位90秒倒计时，从谁先开始？女士开始吧。好的，莎莎、小峰，2位做好准备。来吧，莎莎，准备好，90秒倒计时，开始。经常用来庆祝胜利的香槟酒起源于哪个国家？经常用来庆祝胜利的香槟酒起源于哪个国家？括。下一题，生活当中我们经常说腰子是对哪个器官的俗称？肾。正确。小峰，在商场原价90块钱的衣服打7折之后应该付多少钱？63。正确。莎莎，把都城从长安迁到洛阳的是唐朝皇帝武则天。正确。小峰，冬天吃火锅的毛肚是从哪种动物身上取下来的食材？牛。正确。莎莎，云南大理是哪个少数民族的自治州？白族。正确。小峰，范仲淹的名篇《岳阳楼记》当中，岳阳楼在我国哪个省？湖南。正确。莎莎，我国神话传说当中，后羿一共射落天上几个太阳？正确。小峰，民间故事当中用神笔画下的物品都能够成真的那个少年名字叫神笔马良。正确。莎莎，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出自于哪位思想家？陆游。错误。下一题，常用来与雪蛤一起炖煮成为滋补良品的水果是？正确。张晓峰，我们经常用什么开花节节高来比喻生活越过越美好？芝麻开花。正确。莎莎，春风沉醉的晚上是我们哪位现代作家的作品？括。下一题，多吃海带能够预防甲状腺肿大，是因为其中富含什么元素？碘。正确。小峰，国中国圣马力诺，它的国土被哪个国家包围？意大利。正确。莎莎，
歌曲《大约在冬季北方的狼》，这是哪位男歌手的作品？正确，小峰。古时候皇帝的女婿、公主的丈夫通常被称为国婿。错误，下一题。与治标相对应，从根本上解决问题的说法叫治什么？治本。正确。莎莎，清朝在位皇帝顺序当中，康熙的前面一位皇帝是雍正。错误，下一题。歌词三分天注定，七分靠打拼，出自哪首经典歌曲？爱拼才会赢。正确。小峰，周华健的歌曲通常用来指责一个男人不专一的。花心。正确。莎莎，歌曲《荷塘月色》当中，中国哪位文学家的散文也用了这个名字？阔。下一题。我们说现在的日期12月上旬，这旬一般指多少天？15天。十天。正确。小峰，辛弃疾的诗句“稻花香里说丰年”，下一句是过。下一题，金庸的小说《倚天屠龙记》，金毛狮王的名字谢逊。正确。莎莎，我们现在使用的汉字是由哪种？莎莎，您的90秒率先用完，会被淘汰出局。莎莎，想跟萱萱说点什么吗？虽然平时陪你的时间比较少，但是你知道妈妈心里面一直还是有你的，不管平时怎么样对妹妹或者怎么样呵护妹妹也好，你都是我的熊大。哦，好，来，王者擂主张晓峰，由你来跟我们的莎莎说再见。祝莎莎的面馆呢越来越兴荣，祝两个宝贝呢健康快乐的成长。不好意思了。谢谢。好，萱萱，你在那边等着妈妈，妈妈马上就过来了哈。好，送走了所有的挑战者，我们今天的节目也迎来了王者擂主，他就是张晓峰。来吧，晓峰，有请来到我们的主舞台。来，宝贝儿子已经来到我们的舞台了。哎，鼓励一下。哎呀，再来一个。哎呀，好嘞，来吧，晓峰，带着宝贝登上我们的王者宝座吧，恭喜。